Hello，大家，今天来聊一聊欧洲人为什么不装空调。那已经到了夏天了，今年比利时明显感觉比去年的夏天要热很多。刚到6月份呢，就已经热起来了，这个气温一下子到了25度以上。对，没错，这个气温呢，已经算这里比较热的一个气温了。那这2天呢，我发现一个问题啊，就是欧洲大部分的家庭他们都没有安装空调，这个空调的安装率在欧洲只有6%。那一个原因呢，当然是这个西北欧国家的气候比较好，即使到了这个夏天啊，这个温度也是比较凉爽的，相当于我们国家东北地区的一个温度。夏天的时间呢也比较短，空调利用率比较低。那去年最热的时候，我记得是30度左右吧。然而这样的天气也只持续了2周的时间，那确实用电扇熬一熬就过去了。那其实还有一个原因，就是欧洲的空调的价格呢和使用费是一笔不小的开销。那欧洲国家的空调它一般是从亚洲进口来的，所以价格上呢是亚洲国家的2倍。如果说哪一家呢安装上了空调，那这家一定是土豪，那绝对是奢侈品了。拿法国、比利时来说呢，一台空调1000多欧，但是这个安装费呢要1500欧左右，可能比空调还要贵。再加上维护费啊，再加上这个电费，那不买空调呢，确实可以省一大笔的开销。那来到欧洲呢，你就会发现哦，即使在西欧很多国家的这个街道都比较的狭窄，在比利时呢，相比这个价格已经相对便宜很多的这个奔驰、宝马、沃尔沃，那更加普遍的车呢是像雪铁龙这样的车，还有一些不知道名字的小车啊，总之就是体积小，然后看起来特别实惠，然后款式呢也比较老旧的那种吧。好一点的就是宝马 Mini 这种啊，在这个欧洲也非常受欢迎，在大街上呢也随处可以看到。在欧洲呢，因为这个车呢它不算太贵，体积小，所以呢也比较受欢迎。那欧洲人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抠抠缩缩的啊，喜欢这个把街道啊、车库啊、电梯啊这些公共的空间做特别的狭窄，那基本上不留有多余的空间，就是车塞进去刚刚好，人塞进去刚刚好。那这种小型的车呢，肯定也是符合了欧洲人他们这种节约的性格吧，就是方便你在这个狭窄的车道啊，还有空间里面把车放进去。另外呢，还发现这个手动挡的车啊，还有自行车在欧洲也是比较多的。那欧洲人呢，跟国内人比起来，他们还要喜欢买打折货。那国内它是有各种购物节的，那欧洲国家呢，一年中虽然有好几个传统的节日啊，但是最大的打折的季节就属于年中和年末这2个时间段了。那很多的这个大品牌啊，还有大的购物平台就会在这个时候推出打折商品。像这个欧洲的普通人啊，他们很少去买那种正价的商品，就是很少会这种大放血，一般呢都会挨到打折季，1-2个回合就搞定下一年的这个一整年的物资。比如去年啊，因为疫情的原因，有很多本土的企业，比如说 Brentano， 它遭遇了倒闭危机，然后就有很多的连锁店呢，他们接连的跳楼促销。那所以呢，当时的有很多人呢，就在这个店门口排起了长龙，一排就是几百米，然后一排就可能排上半天，6小时这样子啊。他们都完全没有顾及当时一个防疫的要求，还沉浸在这种购物的喜悦当中，可见是对他们来说多么千载难逢的一个机会。在生活中呢，你也会发现，其实他们是比较省的，像在比利时，如果说你从超市里买完啤酒，外国人他还是要把这个瓶子送回超市里去回收的，那就像我们小时候的做法一样，就比较勤俭节约嘛。卖回收品的时候呢，一起把它收起来回收。但是其实，在国外，你发现他们就一直保留着这样的一个习惯。另外呢，每隔1-2个月，像比利时的很多当地人啊，他们都会开车到德国去跨境采购，因为这个德国东西比较全嘛，大品牌比较多，相对来说呢，这个价格也就比较便宜一点，所以他们就习惯性的去跨国购物补给日常的用品。另外呢，就是像欧洲的国家当中啊，卢森堡和瑞士这2个国家其实是最富裕的，物价比较高，然后呢收入也比较高，国土面积又比较小，然后又跟几个大国呢是邻居，就是被包围在这些大国之中啦。
因此流动起来也比较方便。所以在瑞士和卢森堡呢，有一个普遍的现象叫做渡边工作者。那很多的德国人呢、比利时人，他们白天在卢森堡工作，享受比较高的收入，然后在晚上呢回到当地国呢，就去享受比较低的一个物价晚上就住在当地国，然后上班的时候呢再跨国再过去就这样过上一个得益于它欧盟一个流动政策的一个逃税生活吧。那说到这里呢，要不得不提卢森堡这个国家。那欧洲这个国家呢是相当有钱的它是欧洲最有钱的国家被这个法国、德国、比利时包围其中。那国土确实比较小，然后人口少，就相当于国内一个地级市的这样一个容量吧。但它经常是上榜全球 GDP 最高的国家，人均收入呢将近有12万美元，换算成人民币差不多是74到76万这个样子，超过了瑞士、美国是美国的2倍。有点跑偏了。对，他们就是非常的节俭会喜欢把多余的钱呢交给银行打理，非常的擅长理财。所以说，原来欧洲人越有钱的越会抠，越会省这就让我想起了日本人。所以你以为的欧洲人呢，他们拥有众多奢侈的大品牌，出手阔绰，一定有这种北欧气息，买起东西来不眨眼睛。但实际上的欧洲人，他们一年血拼2次，舍不得买空调，上厕所要收费，越有钱呢越不花钱。再过一段时间呢，就要到7月份了，就是欧洲人喜欢去夏休的一个季节了，就夏季休假。对，其实他们出国呢也没有我们那么频繁吧，就没有像我们这种大手笔的去出国跨境旅游。那更不要说现在这个有疫情的情况了。虽然是欧洲各个国家他们的防控措施随着这个疫情的慢慢消减在逐步放开但是其实呢，现在还是大部分人都会宅在家里面。所以说这个时候比利时人呢，最多的应该还是宅在家里面喝啤酒、看球赛、吃薯条这样度过了。前2天呢是618正好也在和欧洲这边的年终打折季同步了所以这已经是我已经连续在好几个网站上剁手捡漏了，跟国内同胞一起同庆618。那也不知道是多花钱了呢，还是赚到了。反正呢，我是经常在清空购物车以后呢，就会有一丝丝的后悔，所以我就这样呢，间歇性的在报复性消费和报复性省钱之间反复的穿梭，然后一会儿是打鸡血，一会儿是当咸鱼，这样反复。好了，在这里挖一个坑，有机会再跟大家聊一聊消费观还有消费主义吧。今天就到这里了，拜拜。